接下来方程老师要介绍的是第8题。好，第8题他说啊，已经知道 log2大概是0.3010，log3呢是0.4771，log7呢大概是0.8451。那问你说可以满足6/5的 n 次方会小于10的负次方，那这样最小的正整数 n 等于多少？第二个呢，2的56次方是几位数？然后2的56次方最高位数的数字等于多少？好，那你要解这个的话，那你就要取这个 n 未知数在指数，那要掉下来就取 log。那取 log 以10为例，或者是这个没有改变符号，所以还是小于。然后这个 n 呢可以拿到前面去。好，那这个取 log 出来当然就是负5了，所以这个地方是负5。那这个 n 写到前面去，那这个呢6/5我们可以把它变成，通通变成乘以2的话，那它变成10比较好做，好，所以就 log 10减掉 log 12，log 10减掉 log 12，log 10就是1啦，1减掉 log 12呢，log 12可以写成2的平方乘以3嘛，所以是 log 真数相乘就对数相加 ，log 2的平方加上 log 3，那这个就变2倍，好，所以你就变成这个1减掉2倍的 log 2加 log 3，然后乘起来会小于负5。那这个2倍 log 2的大概是2乘以0.3110，这个0.4771，括号去掉都是减的，然后这乘出来是0.6021，加上这个加起来是1.0791，所以用1减掉就会剩下负的0.0791。好，负的0.0791，这么多 n 呢会小于负5，那把它除过去，除一个负数就要变号，小于就要变大于。好，那这算出来大概是63点多，63点多。你如果把这个乘以63的话，算出来是49，就是4.9多啦。这个就是如果有小数点放进去，那如果再加上一个791的话，好，那就超过，所以你乘以64就超过了，所以就超过5了，所以是63点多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的 n 最少当然就是64了，从64之后才会开始小于这个负5。好，那第2小题要问的2的56次，那我们就把它通通取 log， 看它的手数是多少。好，那通通取 log 以后，这个你就跑到前面，56乘以 log 2 0.3010乘出来大概是16.856，那它的手数就是16咯。那手数是16，所以它就是17位数啦。好，所以刚才这第一个是64啦，这个是17位数。那它最高位数的数字等于多少呢？好，那其实我们可以想象，这个是 log 10的16.856次方，以10为例的话，那这个约掉就还是它嘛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个16点多可以用16加上这个0点多的，加上0.856，那加的指数相加就是真数相乘嘛，所以这个是要变成乘的，乘上10的0.856。那我们说真数相乘其实可以变成什么？对数相加，所以是 log 10的不用了，就是这样就是这样的话，这个就是 log 2的56次方就应该长这个样子，长这个样子。那我把这个叫做 a 好了，把这个叫做 a， 就是 log 10的16次方乘以 a， 乘以 a。那这个 a 呢，就应该等于这么多，所以你的 log a 呢，a 应该等于10的0.856次。那你把取 log 这边取 log， 这边取 log 就剩下0.856，那这边取 log a 就会等于这个，log a 就会等于这个。那你要问说 a 的第一个数字是多少的话，那很简单，你就看它介于哪2个整数的取 log 值之间。0.856大概是0.84多再多一点点嘛，所以它会比这个0.84多，就是log 7还要大。那 log 7再来就是 log 8，log 8是2的3次方，就是3倍 log 2，3乘以0.3010就是0.9030。那当然，这个8多会小于0.9多，所以它会介在这2个之间，所以这个是 log a。log a 就会介在log 7到 log 8之间，会介在 log 7到 log 8之间。那 log 既然是这样的话，那个 a 应该是7点多嘛，
好，所以 a 就是7点多，那7点多乘上这个10的几次方，10的几次方都是0，只会位数增加减少而已，所以它的最高位数的数字就是7，这样可以吗？